Hello， 我是阿怪，今天要介绍香格里拉 Dry。香格里拉 Dry 是一款机甲与美少女的 RPG， 描写着少女们搭乘机甲与强大人对战的故事。透过策略，通过各式各样关卡，救出遭到俘虏的人类。玩家将扮演指挥官，协同美少女们一起完成任务。在进入关卡之后，会出现很像地图的部分，也会有很多的分支，每个据点都会有不同的奖励，有些是金钱，有些是道具，当然也需要挑战怪物。战斗的部分是即时制，下方会有攻击的顺序，也可以使用技能来做攻击，也能透过自动战斗让角色们自由攻击。达成某一些特定的条件，也能使用特殊的必杀技攻击，也会有华丽的动画去展现。在地图上面，可以先预判 BOSS 的走位，就可以在攻击之前使用技能，就能让敌人先造成伤害，在进入战斗之后就比较会有优势。除了拥有多位的美少女可以使用，每位美少女也可以装备不同的机甲，也可以随着自己的喜好改装集成机甲，在搭配上面就蛮有趣的，也能与美少女们一起培养感情，也会有不一样的事情发生哦。目前游戏是日版上市，不过好像会有特殊的绅士版本，有兴趣观众可以去试看看。那我们看一下游戏的画面吧。Hello， 我们要开始。我们将玩这款游戏叫做《香格里拉 Dry》，那其实翻译成中文就叫做《香格里拉大道》啦。对，我把声音关小一点。那其实游戏呢，它在应该是5月30号就要上市了，不过它一直延期。那游戏的玩法应该就是这种 3D 风格的机甲美少女 RPG 类型。好了，我们进行战斗。画质还可以，那因为目前把画质调到最高最高最高。我们看一下哦，可以选择一个人机动，然后选择他的顺序，应该是这样吧？还要依照这个顺序攻击。然后我们应该是可以选择，哎呦，这有一个防御阵型跟一个奇袭队形。好，大致上应该是这样子。好，这两个可以做攻击，然后他会按照我们的排序去做攻击啊。然后后面的话就依照我们，应该是依照我们的战术，然后有一个顺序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然后点应该是点选之后就可以使用技能了。看一下 A、B、C 应该是攻击敌人的方位吧，对不对？指定一下，然后使用技能。哇，所以对方有三个机甲哎。好，我们使用必杀技了。不言而喻的可以知道，这款游戏它的玩法虽然是一个机甲加一个美少女 RPG， 可是着重应该是在一个美少女的状况下。先讲一个小秘密啊，它这个美少女呢，它是有绅士版本。我们看一下，这应该是怎么，也是用必杀技一种吗？哦，这个算是消耗的一定的能量吧。哎，其实感觉还蛮有战略感的。其实感觉起来应该是还是稍微有一点点的战略感。然后画质好像还行。OK， 得起床吗？是不是？妮桑，所以我们是他的哥哥。赶快起！这哭怎么念？秋起秋不是起来了。好，演习结束了。他现在再演习一次了吗？有点辛苦啊，因为不知道连线的问题，还是他刚上服了，所以伺服器有点怪怪的。好，我们就是大概是一个队长的概念吧。为什么他们这边的人都感觉像什么小恶魔之类的吗？好，进入了一之一。那其实这个过程有点像是一个。算是小地图吗？小迷宫吗？这种分支类型啊，那其实到每个地方就有它的奖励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这个应该是物品奖励吧，然后会得到一些特殊道具。哎，
这个家不知道什么是行动力之类的吗？剧情吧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的。好，得到 Go 就是目的地了。那之后的一个玩法，它就有分支，就譬如说左边有敌人，然后右边是任务啊，或者是一些宝箱，就比较不一样的分支。好，第二关，哦，完全不一样哦。来，有一个剧情，然后我们可以先攻击对方，就有一个先发制人。那如果被敌人攻击到的话，我们就是应该是会被优先会被敌人攻击啊。好，哇，还可以从技能哦，好可爱！哇哦，所以不用进行战斗，直接在那边就攻击了，有吗？有经验值啊？有哎、欸，有经验值哎、欸，还得到奖励耶，是这样玩的吗？好像是这样玩，点一下这边，哦，点错边了。我们救了78个人，好，第三关了。然后也就是，哇，我们在哪里啊？这第三关也太复杂了吧！我们看一下啊，这是陷阱，然后碰到陷阱的话会要治疗，对不对？感觉是这样啊，对吧？然后受伤，哦，治疗，好，这是传送，笨蛋才去触碰陷阱啊！好，看他强敌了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先使用技能攻击他？如果攻击不到的话。没有人啊，好，算了，他不让我攻击，先试试看能不能攻击到，攻击得到，然后我们再进入战斗。哎，不错，这招不错哦。好，现在过了一回合。因为我刚刚已经用技能去攻击他，其实这里是一个队伍对队形，我们已经排好了，所以接下来就是要这个，好，四回合了，我们可以先使用一个技能，然后再一个回合，我们又可以用另外一个人的技能跟这个技能，还有再补一个血，啊，他可以先用，下一个人先用的为主，啊，技能来不及用，他就已经倒了，我刚才在想说要怎么用技能的顺序要怎么用。就因为我们刚好先偷袭，好了，还行。只是日版有点可惜，因为日版有点荡啊。好像连了，重连一次又好一点点。这连好讨厌了，是那个装可爱的讨厌。好，我们全力冲刺。哦，现在算是教学过完了，然后等一下，我希望可以教我们怎么组装机械。啊，他先转蛋，来吧，轰吧，十连抽吧 ，Open Gate， 是这样念吗？蓝色，哦哟 ，Company。好，开了哦，两个，呜，哎，两个加一个紫，所以紫的也是
纸是好吗？不好。走开啊，走开。这个是纸吗？哦，非常棒。这个也可以。完了，变成什么欣赏技了？哎，这同一个人呢，跟刚刚那个 SR 是同一个人。这是小恶魔。哦，女仆。这个是 SSR 吧 ？SR 而已。这个好像是兔女郎的感觉。小恶魔走开，这也不错哎。哦，这也不错。刚刚点太快，有点荡了。得到这 SSR 是最，我觉得最丑的，所以有点荡，很烦。感觉可以重复。好啦，我觉得很可惜，但就这样吧。我们感觉可以机甲编组欸，对不对？哦，没有，这是战队编组。哦，这个是机甲吗？没有，它只能佩戴机，它不是佩戴所有的机甲，它是佩戴，哦，有零件了。这里有佩戴机甲零件。哦，很棒哦。好，这应该是一些任务啦。等一下啊，他不让我按。好啦。哦，有剧情了。所以我们是队长。